一年一度的叱咤乐坛颁奖礼又结束了，今年赛果都算少有惊喜，但亦都有乌龙事件啊。颁到叱咤十大第八位嗰阵 ，DJ 梁文礼就唔小心将周柏豪叫错咗做周国贤，好彩有歌名跟住啫，如果唔系，差啲又有人要冲上台啦。更加唔尴尬，因为叫咗我兄弟啊嘛，周国贤系啊，咁啊一齐上我仲开心添啦，有个人傍住，咁但系我觉得成件事系几好嘅回忆嚟噶，即系你讲翻话老少平安，当年攞奖项嘅时候，梁文礼叫错名，咁我都起码会记得一件事。我覺得挺好的，所以希望他本人梁文禮不介意，不要耿耿於懷就 OK 了。今年會真的多寫多些歌，因為之前都特登去餓一餓自己，不寫那麼多歌給自己，希望自己儲多些靈感。不是大把貨，不過就很多經歷，拍了很多照片，我會插出來回憶一些事情，然後就寫歌了。